免贵姓白，白元芳。以你的才智，我的威武，我们一定能打遍天下无敌手。 白云芳，你就不能用清空上去吗？我口高。你瞎耽误什么？经过同意了吗？哎，我这不是信任你吗？信任？就这吧，你就是狄仁杰吧。 白家势力已经被你牵制，这无法，哪怕我许诺。你哥绝对不是简单去相亲了，他一定是有什么困难才不辞而别的。白将军的儿子白元芳失踪一事，恐怕也与反贼、卧虎甘心。白元芳还活着，狄仁杰的事情办得如何？简单，随便找个借口将他引来的反噬罪，斩首灭口。 丁杰，你没事吧？我听得起，我们就是组合了。你说什么就是什么。 你说，你是不是暗恋我哥？别瞎说。